后面那个站着的一些会众，你看要不要趁这个时间，然后再往前递补那个空位。那我们下一个 talk 在1分钟之后开始，谢谢。哎，歹势，请大家等一下。啊，我等下分享，我专程用我母语台语来甲大家分享，所以有兴趣的人再留来听。喂，大家好，我今日要甲大家分享的是，因为我是一个软体工程师，啊，我差不多两年前去宜兰遐开始种菜甲种稻啊，所以我有一寡感想哦，会知大家也听看卖。啊，我一开始先自我介绍我相哦，我伫网络顶管走跳的这个 ID 拢用 Bad Boy 99，啊，因为这个 ID 哦有常常甲外国的人冲突啊，所以我后壁佫加 TW， 结果有人就误会，当作我是要买去救台湾啊，啊我无遮厉害哦，我著救台湾哦。啊，再来我是一个唱歌的人，我本身是一个乐团的主唱，啊再来我是一个做团的人哦，所以我今日就是来甲大家分享遮个代志。啊再来我是一个爬拼的人哦，爬拼毋是。爬拼不是讲迄个你有某啊，结果爱着别人迄种爬拼啊，爬拼是攀岩的爬拼。啊，再来我是一个写苦的人哦，甲大家同款哦，苦拢写在面顶哦。啊，是安怎我会去即个农村呢？因为我是汤大汉的哦，啊，阮厝内阮阿公阿妈拢种田，啊，不过阮爸妈妈就毋是啊，所以对我来讲，农村离我较远哦，可能过年较会。过年过节开始回去，啊！不过伫迄个2013年的时阵，迄阵我有机会去一间公司，啊！间公司因有按算要做一个服务是，线顶的即个农产品的买卖服务啊。啊，因为我要去之前，我知影我可能会接即个工课，啊！我想讲，既然要做这啊，我应该爱加了解即个行业，啊，搁较了解遮。做田的人才需求哦，所以我就想讲，我可袂使找一个所在，啊，去啊斗三工，啊，学一寡经验无？啊，迄阵有一个机会，我有一个朋友，迄阵嘛是宜兰头城遐咧种菜，啊，伊妈妈伫遐种菜，讲我会使去啊待一礼拜。啊，不过我要过进前，
对伊妈妈身体无爽快，所以我着伊着无法度甲我计较，所以我着无过啊。啊，迄阵，而且迄阵我阁无头路诶哦，所以我啊常常甲人食酒哦，结果钱要开了，所以我建议食头路，我着无继续啊。所以头头都讲2013年，迄阵其实我无真正去种菜哦，迄阵呾只有即、這个。想要去尔，啊，毋过阁无机会。结果2015年诶时阵，迄阵我一个朋友，伊咧宜兰遐咧拍片，拍纪录片。啊，伊实在一个老农，叫陈元昌。啊，即位老农，伊即摆70几岁啊，啊，伊足有心，想要甲伊诶种菜遮个经验哦，传互遮少年诶。啊，毋过因为种菜即件代志较艰苦，啊，大部分大家拢种稻啊，所以较少人去学。啊，所以阮朋友就想讲啊，既然即位老农较有心，伊就想要帮伊招一班迄个种菜的班，所以我迄阵就去参加。啊，迄阵嘛是算是平常时啊，可能请假过去宜兰遐种菜。啊，这是，就差不多两年前的上班的状况，就是我可能知影去种菜种种的，啊，掼一寡菜就去公司上班啊，啊。分一寡菜互同事，所以阮有当时啊咧开会时阵哦，就摕一寡菜啊，哪补哪讲代志安尼。对，所以我感觉做我的同事袂歹。啊对啦，我即摆咧 KKTV 上班哦，因为公司请假无限制啊，所以我即摆较有闲去种菜。啊，旧年我就搬去宜兰，因为迄阵他拄仔讲，迄个老农伊就问我讲：“啊，你既然拢种菜，你敢想要种稻仔种看卖？”啊，我想讲，因为我无种过，啊，种稻仔，头起先去报田过吼，你爱定去巡田，啊，而且迄阵社区大学也嘛有课吼，所以迄阵我着先想，我着开始种稻仔，旧年我开始种稻仔，啊，后来我嘛有去社区大学上课，啊，伊个课叫做网上兴农，伊是差不多招30-40个人，啊，即摆第三期啊，啊，伊教的除了种田这部分以外咧，伊嘛教一挂产销诶，即个即个代志吼。啊，这是去年收成正常诶状况，其实去年种了袂歹，去年大部分拢种了袂歹，可能气候的关系。啊，迄阵这是。因为我种的迄个土地差不多6年尔，足细，还无到1分哦，所以迄阵无法度叫人帮我挂倒挂的车啊，所以迄阵嘛是请信任的。我着迄阵我戆戆啦，头一过种，我着甲讲，我着讲，我想要招信任，啊，搁招，我问伊讲，听讲有人有迄个打谷机，啊，想要招一台啊，啊，按算3个人要挂遮的地哦。结果，信任帮我招差不多要10个，而且拢有经验的。我一去哦，因来甲我笑啦，讲听讲你就是迄个新来啊，三个人特别挂一份的迄个哦。其实阮差不多10个啊，挂一个才就挂了，啊，要做忝的。啊，去年我嘛有试看，即个我嘛有家一寡米卖哦，有想要食的即个朋友，啊，嘛有做包装安尼。啊，今年咧，今年其实我嘛有继续种啊。啊，今年种到安尼啊，迄旧年有去上课，所以哦，拢照顾来啦。人讲爱收草来客户收咧，啦，即拢我照做哦。啊，今年我目标是上少的管理，所以我水拢放较悬，啊，好收咧拢无爱捡，嘛拢无爱收草，结果变安尼啊。头前迄。黄仔拢互食了了啊，所以你我来去田里拢叫互念，路年经过拢互念哦，讲啊，不过迄阵因为我最近才开始算种田的这个成本，所以若照我咧种，迄绝对倒赚的。啊，这是另外一个角度看，你看用这个角度翕起吼，就感觉种了袂歹哦。就是我感觉种田哦，做者感想的，譬如这就是另外一个角度，人生较快乐。啊，这因为我种的数量无济哦，所以我无法度甲人做一项。我会使甲人做一项啦，啊，毋过我的米就甲人难做伙啊。所以你车挂开了后，你个还是用拍车啊？所以我是用家拍的哦。
和今年的成绩，六二地吼，我唔知大家有唔知大家知影这收起差不多偌济。我今年搭车也是165公斤，啊，旧年比的，旧年是282啊，迄上届差不多剩无六成啦，对啊。啊，我嘛有，我除了种，除我以外，我本身我头几生就种菜嘛，所以我嘛有继续种菜。啊，遮个菜像我遮有种葱啊啦，顶过番薯啊，大冬啊，啊个白灵啊，高丽菜，啊个冬蛾，啊遮是味道啊个香肠啊，甲嘛是大冬啊。啊，大家知影，因为遮大部分拢是软体工程师哦。大家知影，一个软软的工程师，其实吼，这无一定是甲你批评，可能是甲你娱乐。因为伊，你人拢讲你软软，可能是表示讲吼，你做够甲物件自动化的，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软软的工程师吼，可能你会做较侪自动化的工课，所以这是优点。啊，不过就是软软的做惨啦，这可能会出代志。对，好，咱搁看一下哦。头拄我种的这菜哦，豆饼遐是葱啊，葱啊种啊开花，毋敢恁看有无？因为我可能逐礼拜去一两撮尔，所以其实这个不是这个问题，好啦，种啊开花啦。啊个顶管番薯哦，你应该无看过番薯这细料的嘛？啊个下骹遐是白莲啊，白莲嘛种啊开花，其实白莲的花袂歹看啦。啊，介少人有这机会看会不了开花吼，所以，唔是我挑工无去采收。顶管遐有一个，遐是冬蛾，其实是嘛伤细哦。啊，搁高丽菜吼，高丽菜，你看这图面可能看袂出，差不多我拳头骨才大粒尔。对啦，袖珍，对。啊，搁只，这是味道，边啊味道，味道其实哦，超过15分都袂食一啦。我种较知影，我开始种较知影，讲味道生搁遮紧哦。我买去买的时候已经伤大，所以无多播啦，倒边个啊搁顶外迄大冬啊，大冬啊，我种黄个，我嘛有种红色个，啊，毋过种了我就袂记我头起先种迄是啥物品种啦，所以本来青个时阵我就甲采收啊。啊，不过因为我嘛无啥物时间煮食，所以我才需要放伫厝里。过一礼拜，可以煞变转红色啦。我想讲啊是啊。啊，不过顶过迄大冬，我就是想晚采收啊，所以叫我食。了，啊，即个成功的就是香蕉啊，正常成功啊。好，所以今日我特别，我去种植这两年吼，我就有一个感想，种植甲咱这。开发有啥物差别吼？正常来讲，就是每一冬的天气拢无同，所以你用旧年经验，你无一定今年就会使继续使用啊。所以这个呐，咱即摆机器哦，拢会走你个机房内底嘛，啊，机房拢有温度的控制嘛。所以你一定照咱的观念，就是机房的温度应该拢维持一定较对啊。你无可能昨走走的昨。机房18度，今日走30度，对不对？啊，物件都可能你机器就歹去啊。啊，不过正常无一定，因为你天气你是无法度控制。啊，过来是每一块田的状况都无同。啊，咱用软体开发，咱最近大家拢用 Dark 嘛 ，Dark 就是要避免讲你想要伫无同的机器顶端走你的订书，啊，不过。你嘛是希望讲你环境是同款的，所以咱开始用打克。啊，不过田无同啊，你租到的每一个田哦，伊状况无同，伊有可能是土性无同，可能这块田较沙土、较泥水，啊，有诶是较黏性，啊，嘛有可能是地形无同，可能东边较悬，西边较低，啊，嘛有可能田边无同啦，可能你诶田边就是人较歹斗阵。啊，像我应该就算较歹斗阵尔，就是草拢无刮，所以这嘛做者状况吼，
啊，过来，你每一批即经济菜摘甲黄啊，都拢无共款哦。因为像我即摆菜摘嘛是甲知影店买，啊，你嘛毋知影讲伊即届种菜即品质安怎，所以即真正都歹讲诶。啊，我感觉即就敢若你写考诶迄个，你诶考有做一版本啊。啊，毋过你无法度控制，讲你即摆走诶即个版本，敢是你想诶共款？你毋知影讲我即摆种这奇怪，我种这着可能冬学啊，啥今年旧年种菜无共，毋是拢走共款诶考，毋是拢用共款诶种子，其实无共哦。所以啊，过来着每一个人种法拢无共款，可能因为即摆可能有惯性，你可能问老农，伊甲你讲啊，啥物时阵用农药啦，啊用量爱偌济，啥物时阵下肥，啊你可能问一寡用自然农法诶人，伊嘛甲你讲诶拢无共，所以你其实做侪代志你拢家试验嘛，你无度有少见嘛，你问袂着诶，而且即个每一个你诶倒你是倒位种植嘛，经验嘛无共，可能我即摆伫宜兰嘛，较定落雨，啊，若我去南部咧，南部就天气较热，迄可能种菜诶物件拢无共。而且上吊即代志拢无法度 Google， 看了即就惊。啊，过来就是农村，其实你农村内底做工课有一寡困难。头一个就是农村欠人哦，欠人就是因为咱其实大家知影嘛，即摆大部分人拢无爱种田啊，都感觉种田是个足艰苦个工课哦，所以。其实我爸爸妈妈也唔知影，我想要洗头落去种田啊。所以其实咱需要更加侪即个做田人，啊嘛需要不止做田人嘛，需要无共专长个人哦。譬如讲你工程个人啊，你硬体啊是软体啦，啊生物啊是资料科学个即个人哦，即个人做回来农村，较有可能农村有新个改变，对。啊，而且就是知识无法度传承哦，因为即摆大部分咧种植，若是老农，可能拢70岁以上啊。而且最近有一挂少年，等于种差不多30岁左右啊。啊，头一个语言就可能袂通啊，语言袂通其实足奇怪代志，啊，毋过真正是安尼啦。就是你因讲诶代志，你无一定会完全了解，而且因为大家毋知安怎记录。所以你无，你若，像我有咧学白话字，所以我可能用白话字，也是，台湾罗马字，我会使记录。啊，毋过你若无学过，有一寡名词你着无法记落来。啊，过来，所以遮过去的经验可能就流失去啊。过来就是对一寡植物的知识，因为田也无一定，毋定你会做阮尔啦，边仔遐个，对我来讲拢杂草啦。啊，毋过对古早人来讲，迄其实拢是。有路用的物件，啊，不过咱即摆就毋捌，所以因以前遮累积起来遮智慧哦，咱即摆就无法度接受着。啊，过来就是一挂农具的使用，你枝头要安怎用啦？对，譬如讲遮物件布田的时阵，姿势安怎较轻松，啊，速度较紧，遮个代志吼，你嘛是爱问遮个老农，伊才有法度甲你讲哦。啊，所以即摆咱遮少年会使做啥物咧？头一个就是，我感觉大家才开始关心，甚至参与遮个农业的遮个活动哦。所以我今日真感谢大家来听咱遮所来遮演讲。啊，大家啊，而且大家嘛会知道啥工做迄个整理资料的工课，因为。农业做侪个资料哦，像头先新闻讲个，其实伊无正规化，所以咱无法度去查，因为遮可能是册面个资料。你以咱工程师来讲，你上好是拍一个 API 摕着 JSON， 咱就来做代志。啊，即摆就无遮个物件嘛，对啊。像我朋友嘛讲，其实以前有人整理一挂册，做侪册，啊顶悬拢有写一挂以前的经验，啊，毋过你若无人去甲遮数位化，你就无法度摕遮资料。啊，过来就是，头拄仔讲种植即件代志，敢若足侪变化的。我头拄仔讲温度、气候可能无同，啊，你
产可能嘛无共，你个经济可能嘛拢无共。啊，毋过这其实毋是无标准啊，这是有标准的，只是咱知影收少尔，因为咱无多，所以咱可能需要一寡新的方式，甲新的知识去分析讲内底资料啥物。譬如讲，咱才有咧做迄、那个温度的记录啦，啊是田迄、那个田内底水位的即、這个记录，即个记录啊，咱会使做资料的正规化，甲资料的收集，啊，刷来咱就会使做资料分析哦。啊，过来，毋是，即个做田，其实即摆做田，大家方法足侪嘛。头拄仔讲，可能我袂惊以前用农药的方式，嘛有可能。我想要用自然农法，啊，是我要追求即个无毒的即个种植。啊，其实毋是方法，毋是无方法，是咱知影经验伤少啊。以迄个种植我来讲啊，我依然一年一季尔。我若种五十冬，我嘛有五十届经验尔，其实都足少的。咱拢想讲物件迭代嘛，你来一直，你若做唔对，就去一直饲，一直饲，你就愈来愈进步。啊，不过以布产来讲，种植来讲，你一年一届，你种五十年嘛才五十届尔，所以咱也会使把家己种植的这个经验分享出来吼，你就大家互相交流，安尼进步会较紧。啊，最后这是是做照顾啊，一个老农伊的一个感叹嘛。伊讲，医生用药啊爱上课，啊做田的用农药煞免啊。伊感觉这足奇怪。啊，过来台湾吼，熬人拢去做医生啦，下班的煞来种田啊，这嘛足奇怪啊。啊，照你讲啦，身体啊养好，破病才治病。啊，养身体就是爱食个物件较好嘛。结果即摆煞颠倒病啦，即摆熬个拢去治病个代志啦。啊，即、這个咱食个物件吼，煞慢慢个来种，伊感觉这足奇怪啊，拢颠倒病啊。所以大家若有兴趣会使来参加，因为既然位台北过足紧个吼，既然有一寡社群，除了像 Open Tech 放即种甲软体开发有关系。以外咧，嘛有类似即个小农应援团，即种就是因农村需要人诶时阵，伊会伫顶管发声吼。啊，你若有闲，你使斗相共。啊，最后是我家己小小诶心愿哦。我若是想要写稿诶人吼，你会使出头壳来斗相共啦。啊，你想要劳动诶人哦，你嘛会使出你诶肉体。对，啊，若是有啥物想法，若是有啥物。新的消息的，无同款的消息拢会使吼，大家嘛欢迎来交流哦，谢谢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很会洗脑、哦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好啊，大家有啥，敢有啥物问题？哦，洗脑失败。不，你要用台语问。好啦，我。请安呢。好，等一下再来是10点，下一场比较硬一点哦。